现在投报率可以透露大概有多少吗？有几趴？他今天早上很骄傲的跟我讲，他觉得自己像股神。现在应该有跟上那个航运股这一波潮流吧？有航运这一波也有获利，蛮漂亮的，然后下车也下得很漂亮。几趴？我想他应该不好意思说出来，300%左右，很夸张。Now News 今日新闻的读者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仁福，我是季晴。最近台股超夯，不少人上车买一波，荷包赚饱饱。演艺圈模范夫妻档季晴、王仁福最近刚好碰上疫情宅在家，日前做客 Now News 今日新闻，分享投资心法。股市小白就过来哟。从去年开始台股真的很热，所以没有赚到这一波，真的会觉得心很痒。但是呢，切记就是不要因为心很痒，然后就猛然的杀入股市，那你就会像冲入丛林中的小白兔一样。所以我觉得做好基本功课，这是最重要的事情。投资这件事情其实就跟我们女生在选保养品一样，其实它没有绝对的对错，因为呢它就是适合不同的肤质，它就是要选不同的保养品。其实投资工具也是一样，跟投资的方法和逻辑也是要适合自己的个性，还有自己的经济状况。如果我这样比喻，你听得懂吗？听不懂。现在应该有跟上那个航运股这一波潮流吧？有航运这一波也有获利，蛮漂亮的，然后下车也下得很漂亮。是我都会跟自己说，不要永远想要卖在最高点，买在最低点。而近期美金汇率持续低点，季晴也在王仁福的鼓励下投资美股。其实我开始进入美股的时候，我觉得真的非常刺激，因为美股比较没有涨跌幅的限制，所以它一涨，可能一天可以涨到就是超标的那20-30%都有可能，然后跌也是一样。所以那时候其实我真的会跟他说，你都不要跟我讲话，现在真的很紧张。你现在早上看盘，晚上也看盘，那这样子，仁福哥，你有觉得很受影响吗？会吗？多多少少有一点。一开始迷的时候，他每天都到3点才睡觉。然后后来我是因为觉得这样真的不是办法，就是早上一睡醒了之后，他说不要吵我，不要吵我，一直要到1点钟才可以跟他讲话。然后呢，下午好不容易可以讲1点话了之后，他说我好累我要睡个午觉。然后晚上呢，9点开始，他说等一下，我要开始要看美股了。后来我就跟他说，你可以不用这么的投入吗？我们家也没有缺到需要你变成一个股市大亨，就玩就好了。那其实我也不是每天这样子盯盘的，就是说，比如说像台股跟美股，你不是每天吗？你哪有不是每天？对，现在投报率可以透露大概有多少吗？有几趴？他今天早上很骄傲的跟我讲，他觉得自己像股神，也没有骄傲到这种程度。你看没有，你干嘛？几趴？我想他应该不好意思说出来，300%左右。很夸张。我觉得投资报酬率要有个50%都不会太困难。对，如果选对标的的话。所以我的资产现在只有2个字，就季晴。是啊，王仁福可要好好珍惜你的资产。是说季美美能有这么漂亮的活力，投资心法讲得头头是道。其实早在2006年怀大女儿乐乐时，她就开始投入股市研究。一开始的话，我会看书。第一次买股票的类似这种，就是书局非常多这些书。之后呢，就是要看很多的财经杂志。收盘之后要看个股新闻。个股新闻要知道它当天这个公司他们今天是有发布什么大消息，还是什么叫配息？其实你们2个访问就好了嘛。真的很太搞怪。我觉得我好像在上课。你要学啊！我要学，我不想学啊。学海无涯，好不好？所以仁福哥平常有做其他投资吗？有。他最大的投资就我。对，我的资产现在只有2个字，就季晴。会不会担心就是晴姐就是真的玩那个股市，就是应该投资股市就太好玩，然后最后就是觉得比当艺人还有趣？哎呦，怎么办？不小心要讲这种心事。他很骄傲的跟我讲说：“老公，我干嘛要去演艺圈上班？”我哪有这样讲？秦大师有一个概念，他跟我讲，他说：当你看到新闻媒体，当大家都在讨论航运股的时候，就是你要出手的时候，绝对不是入手的时候。那他很坚持，听到大家在讨论，就是快点卖。因为连从来不碰股市的人，从来不关心股市的人，他都已经准备要进场的时候，就过热。过热的话，就应该要先做一波获利了结。其实我在股市曾经摔过一次大跤，就是有一次我们是去菲律宾度假，然后我们在岛上就太开心了，然后我就5天，我想说算了啦，就把它放在那边都没再看它这样。
然后殊不知那时候刚好遇到金融风暴，回到菲律宾市区的时候，我一看，妈，已经连跌3天跌停，都是就是大盘整个大跌，所以那一次其实是重伤，因为根本就来不及跑。如果是股市新手的话，我建议就是刚开始进场的时候啊，可以选择一些就是比较稳健型，然后价格不要太高，然后是配息率不错的标的。进入股市了之后，等到你比较熟悉股市的操作，可以再找一些当时题材比较好的，就是一些非常指标性的公司，因为比较指标性的公司的话，它不太会有大状况。那另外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建议就是，如果要玩股市的话，你要去投资的钱绝对要是你6个月之内都不会碰到的钱，才可以拿去投资。因为股市最怕就是你一进场之后你跌，然后可是你下个月你就要用到这笔钱了，你必须要在它赔钱的时候出场，那你这样肯定就是会赔钱。